在这次的社会实验中，200名玩家被分在了4个岛上，玩家不会收到任何帮助和引导，他们需要自食其力的收集资源、选举领袖、构建社会结构或者发动战争。在这种情况下，会发生什么样的疯狂故事呢？游戏开始的第一天，所有阵营都开始探索并发展殖民地。雪原和沙漠的人民很快意识到了树木和食物的稀缺性，他们把几乎所有的树木都收集起来，然后开始优先发展农业。Look at this little farm they got going on here. They're starting to part of the farming team. 与此同时，平原和丛林地区却完全没有这样的烦恼，他们的发展就显得十分的迅速。丛林岛人民把聚集地选在了岛屿中心的火山上，他们开始在此地建立自己的家园。平原岛由于适合居住的地方很多，他们分化成了多个不同的文明，其中就包括这个小村庄。接着，很多人开始向地下挖掘，寻找矿物资源，并且不同的政体也开始产生，一些是通过民主选举，而另外一些是通过集权政治。一名叫做索洛夫的玩家在看起来没人反对的情况下，取得了雪原独裁者的位置。We have a farming team, which is over the mountain over there setting up a farm. We have a wood team, as you can see, who has solved our lumber problem immediately. 沙漠岛上则产生了2个阵营，他们都在南方适合定居的2个绿洲上。一个阵营自称苏丹国，由苏丹无间地狱统治；另外一个阵营自称亚马逊人，由一个叫做僵尸的人领导。第一天总共死了2个人，全部都是雪原地区的人民，一个是意外摔死在一个地洞里，第二个是因为一些不当行为被索洛夫下令处死的。就这样进入了游戏的第2天，丛林岛的玩家们进行了一场选举。这场选举有2个候选人，候选人9209的政策着重于岛内的收支平衡以及保障权利，而另一个候选人米奇则宣称他要成为一个独裁者，并且要解决掉所有反对他的人。之后9209获得了选举的胜利，但是米奇并不接受选举的失败，他带着追随者离开了火山，并建立了一个新阵营。但是等他们搭建好基地，却发现并没有带足够的食物。Literally, look at his shoulder. There's a parrot right there. Hey, he does not drop anything. Do not kill my parrot. I'm just kidding. I just enjoy causing chaos whenever it close can. the door behind you. There's a bomb. 到最后，他们都没有意识到门口的水可以钓鱼解决食物问题。再来看平原岛上的文明，这里也分成了2个阵营，一个居住在山顶上，由伊娃领导；另外一个是在平坦地区的小村落，由一个叫做微笑傻蛋的人领导。这2边的关系非常紧张，就连世界上最好的医生都无法修复。与此同时，雪原地区的文明在索洛夫的领导下发展的十分迅速，他们建造出了先进的林场、农场以及主要根据地。而沙漠地区的2个阵营发展的也毫不逊色，虽然一开始这2个阵营的关系也是紧张的，但最终他们同意各自保持中立，并尊敬各自的领土。 The other faction on this desert seems to be a very formidable opponent. The rules of Sabaron. Praise our Lord 3 times per day. Do not eat pig or execution. Anything against our Lord is punishable with lashings or jail. 随着各种政体的成熟，他们之间会如何互动呢？第3天开始，几乎所有的文明都遇到了挑战。在沙漠的苏丹国，他们发现箱子被无缘无故的拆毁，物品被人偷拿，还有人偷猎了他们的牛群。他们最终锁定了嫌疑犯，是一个叫做诺娃的人，并把他驱逐出了境。但是他仍然偷偷回来搞破坏。He's coming back. He's coming back. Something's about to go down. Uh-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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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s killing their cow. What the heck? 在雪原地区，索洛夫现在富得难以置信，权力也日益增长。他刚刚下令处决了一名杀害其他2个居民的谋杀犯。虽然这个决定是正确的，但是很多人开始担心索洛夫会不会变成一名暴君。再把视线转到丛林地区，这里2个阵营的紧张局势在迅速升温。先是米奇为了食物杀了火山地区居民的3只鸡，之后他又下令间谍杀害了一名火山地区的子民。就这样，内战一触即发。米奇是要摧毁并替代9209的统治，成为丛林的唯一首领。9209也召集了他的子民，决定绝不退缩，守住自己的每一寸土地。丛林的内战就此拉开了序幕。 Well, there's a lot of things that we have planned, but our biggest goal is we're going to make that dang volcano erupt where all those peasants live. Tried our absolute hardest to maintain the peace, and Mikey has tried his absolute hardest to do the exact opposite. So, you know, enough is enough. So we're just going to tell the soldiers it's now or never, and try and kill every last one of them. 即将内战的消息传遍了整个岛屿。这名叫做安的人虽然偏居一隅，但是却知道岛上的每一件事。 Two groups, they're about to go and duel it out, and whichever side wins is probably not going to be good for me. So I have to stay out here in isolation. 但他不知道的是，米奇和他的小队已经出发了，并且很快就劫掠了他的小屋。幸运的是，安还是带着他的鹦鹉成功逃了出来。之后，米奇来到了火山脚下，发动了进攻。
Mikey died. 就这样，米奇搞笑的落地水失败摔死了。9209获得了内战的最终胜利。在游戏的第5天，沙漠地区的苏丹国王无间地狱竟然被之前那个捣乱的诺瓦给暗杀了。之后，沙漠的另外一个阵营抓到了刺客，并且为苏丹国王复了仇。之后又加上贸易路线的开通以及双边会谈的进行，苏丹国和亚马逊人之间的联盟更加紧密了。来到游戏的第7天，丛林地区的居民们经过长时间的商讨，决定搬到新的聚居点，以寻求更好的发展。丛林商人安此时已经加入了这个大集体，他建议大家搬到他旧宅的遗址处，大家都同意了，并且开始在那里建造新的家园。就这样，安和他的鹦鹉又回到了他的老家。与此同时，雪原地区的索洛夫继续着他的铁腕统治，他们的社会得到了长期繁荣的发展。平原地区的2个对立阵营也在互相的竞争着。到了第8天，丛林的大发明时代开始了，他们建成了许多纪念建筑以及其他神奇发明，比如这个噪音机器。 Why is this a good idea? Why? 他们还疯狂的做了一个卡顿机器，其实就是在水里放了1万艘船。 Well, I can't have more Want than steak? 10 FPS You while do- I'm at want the steak? jungle base. Looks like we all have That's problems. right. 还出现了一个让人费解的石头塔一样的东西。 It's a wooden fence. 无论怎么询问，他们一口咬定这是个木栅栏，但这根本就不是木栅栏啊！就像当丛林人民还在欢度和平的时候，其他地方的政治局势却开始发生了骚动。 在雪原地区，索洛夫相对来说还是一个深得民心的领主，但这也并不是所有人都站在他一边。一个叫做熊奇的人就不喜欢索洛夫的统治，并且认为他是一名暴君。作为雪原的地缘政治大师，熊奇秘密制定了一项计划，这个计划就是联合除索洛夫之外的其他岛屿首领，建立一个秘密的全球联盟，并用此威胁索洛夫让他辞职，否则他的政权会被整个世界的军事力量消灭。同意加入联盟的领导人包括亚马逊人僵尸、苏丹国王以及平原阵营的伊娃。平原的另外一个村庄阵营不愿意加入，因为他跟伊娃是敌对关系。丛林地区没有加入，是因为他们早已和索洛夫达成了秘密联盟。也正因为如此，熊奇的计划并没有能够完成，并且被丛林告知了索洛夫这个消息。索洛夫很快抓住并处决了他，但这并没能阻止世界上2大敌对阵营就此形成。 I've just been informed of a plot to overthrow my government and slaughter my people. A plot supported by the foreign warmongering states, created by one of my own members. As a result, that member is dead. For every action taken against me and my people, there will be a swift and righteous reaction. They've made their move. Now it's my turn. 平原的很多人都不喜欢伊娃的统治，他们很多人都选择了离开，但也有人留了下来，决定伺机而动。 Oh, he's going for it. 伊娃最终还是活了下来，而刺客也被解决掉了。但是索洛夫并不只派了1名刺客。 就这样，伊娃还是被1名来自村庄阵营的间谍成功击杀了。这也导致了伊娃的追随者们对村庄阵营的复仇行动。那里的人们疯了一样，拿起他们最重要的财物，并躲入了村子的紧急地堡，并且借助地道永远的离开了平原岛，开始前往索洛夫的雪原地区。 就这样，平原只剩下一组战斗力较强的平原民兵队。至此，世界上2大阵营联盟正式形成，一个是沙漠联盟，由亚马逊的僵尸领导，成员包括2个沙漠阵营以及平原民兵队；另外一个是索洛夫联盟，成员包括雪原丛林居民以及平原难民。两方曾试图达成和平，但很快和平就被双方的越界行为所破坏。比如在第10天，一名来自平原民兵队的成员偷偷潜入了雪原岛，结果被一个平原难民击杀了。索洛夫借此大张旗鼓的向这名平原难民授予了雪原的高级官员地位，但是这对于沙漠阵营来说简直是一个直接侮辱。此外，很多高度武装的雪原人不请自来的多次登上沙漠岛，这使得沙漠人民开始担心进攻的真正到来。沙漠阵营就这样开始宣传索洛夫和他的邪恶统治。沙漠联盟的首领僵尸还召开了紧急会议，他下令构筑防御工事，并向全体沙漠人民提供武器和护甲。在会议的最后，僵尸发起了一个投票，建议向雪原采取先发制人的攻击。人们通过了这个决定，很快他们就向雪原发起了出其不意的进攻。他们的计划很简单，就是从雪原的四周包围索洛夫，将他打败。
沙漠联盟来到雪原岛之后，又祭出了一个杀手锏，就是命令他们的秘密间谍从内部引起混乱。这个战术十分的成功，索洛夫的军事力量被成功的分散开来，就这样外部沙漠联盟的军队很容易的就潜入了进去。索洛夫被打得措手不及，最后只能带领残余势力逃往了丛林岛，他的帝国也就此覆灭。丛林首领9209接受了成为难民的索洛夫，并且宣布开始戒严。索洛夫被安置到了那个所谓的木栅栏里，这个木栅栏原来是一个强大的防御工事。之后不久，沙漠联盟就追踪索洛夫来到了这里，惨烈的木栅栏之战就此拉开序幕。在沙漠联盟牺牲了很多士兵之后，他们采取了全新的策略，他们放弃了试图爬上高塔的方法，转而开始从高处建造更高的塔，就这样破解了这个木栅栏难题。索洛夫、9209以及大部分战士最终战死沙场，沙漠联盟成功击败了索洛夫联盟，世界大战就这样画上了句号。沙漠联盟的子民回到了他们的家乡，开始锣鼓喧天的庆祝胜利。而在丛林深处，那个孤独的丛林商人依旧以鹦鹉为伴钓着鱼，直到夕阳西下。